各位同学，大家早安！又到了我们有趣的自然课喽。今天我们要上的课程是什么呢？我们今天的课程是制作简易的乐器。同学们，你们觉得要制作一种乐器，该具备哪些特性呢？好，建议请说。好，谢谢建议。建议说，一个乐器它可以发出大小不同的声音。好，还没有需要其他的这个特性呢？好，钟汉，请说。好，谢谢钟汉。钟汉说呢，一种乐器要发出高低不同的声音。好，同学们都说得很好。那老师这边呢，现在有一支粗吸管。好，同学你们觉得要如何让这个粗吸管发出高低不同的声音呢？好，嘉德请说。好，谢谢嘉德。嘉德说呢，把这个粗吸管呢剪成2半。好，那其中一段呢是比较长的，另外一段比较短，这样吹出来的声音呢可能会高低不同。好，同学，那老师现在要请问你们一个问题哦：吸管的长短和声音的高低，它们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好，给同学们一点时间讨论一下。开始。第一组同学，你觉得吸管的长短和声音的高低之间有什么关系呢？想法很不错哦，可以跟同学们分享你们的想法。第二组同学，你们的想法为何呢？你们的想法跟生活是很有关系的，大家可以提出来跟同学们分享看看哦。好，同学，时间差不多了，现在请你们停止讨论，看到前方，看向老师这边。我们现在请同学呢分享一下你们讨论的结果。第一组同学，请你们分享。谢谢第一组。第一组同学说呢，吸管越长呢，发出的声音会越高；越短呢，发出的声音会越低。第一组同学，你们为什么会这么觉得呢？好，谢谢第一组同学。第一组他们同学刚刚说呢，因为他们觉得吸管的长度跟声音的高低呢是一个正向的关系。所以呢，越长的吸管发出的声音就会越高，越短的吸管发出的声音就会越低。那我们来看看有没有别组不同的想法。好，第二组同学，请你们分享。好，谢谢第二组。第二组他们说呢，吸管呢越长发出的声音跟第一组相反是越低的，越短的吸管发出声音会越高。好，第二组同学，你们为什么会这么觉得呢？谢谢第二组的解释。第二组他们说呢，因为他们有吹直笛。有的人吹高音直笛，有的人吹低音直笛。高音直笛是比较短的直笛，低音直笛是一个比较长的直笛。那他们在吹奏这个直笛的过程中，他们发现比较短的高音直笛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高，而比较长的低音直笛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低。所以他们觉得呢，比较短的吸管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高，而比较长的吸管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低。到底结果是如何呢？让我们今天来做一个小小的实验，看看到底是怎么样。好，我们今天会用到的器材有哪些呢？首先有一支20公分的粗吸管，及20公分的竹筷，还有及呢1小块的棉花和1杯水。那我们的实验步骤为何呢？非常的简单。首先第一个步骤，我们将这个干棉花呢，把它卷起来，然后呢泡到水里面。接着不要急着把它拿出来，我们先把水分呢尽量的挤回杯中，尽量的挤干，这样子呢我们的多余的水分呢才不会滴到桌子上。挤干之后呢，请同学注意，我们要把这个棉花摊开，在摊开的过程中呢，请尽量呢动作小一点，不要太大力，不然这个棉花有可能会破掉。好，顺利的把它摊开来之后呢，接着我们就要用竹筷来卷这个湿棉花。那我们用哪一端来卷呢？要用比较细的这一端，还是比较粗的这一端呢？同学们，对，没有错，要用比较粗的这一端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比较细的这一端呢，卷一卷它会卷不紧，用粗的这一端可以卷得比较紧，所以我们用粗的这一端来卷棉花。卷的时候请尽量的把它卷紧一点。好，卷好之后呢，我们看第3个步骤要做什么。接下来我们把卷好棉花的
这个竹块呢塞入粗吸管里面。好，塞的时候呢也需要注意，不要硬塞进去。最好怎么样？用旋转的方式把它转一转，转一转，好，它就很容易就转进去了。好，那最后呢就是上下拉动竹块并吹奏，这个吸管伸缩底。好，那么同学到目前为止，有没有任何制作上的疑问？好，陈宇请说。谢谢陈宇。陈宇老师说，那我们要如何来吹奏呢？陈宇问的问题相当的好，同学。我们吹奏呢，这个吸管伸缩底，我们的下唇要紧贴着这个吸管的管壁，像这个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的上唇呢，要把气呢给送进这个吸管的管口里面，让这个气呢集中的吹到吸管里面去。这样子呢，我们的吸管伸缩底它才可以发出这个够大的声音出来。好。同学，那么还没有其他的疑问呢？没有其他的疑问呢，我们现在开始操作。第三组同学，表现得很好，这个有把多余的水分挤回杯中，继续操作。第四组同学，你们表现也很棒哦。你们在卷棉花的时候，有紧密的这个把它卷起来，这样子呢。可以呢，棉花比较不容易脱落。好，继续操作。好，同学们，时间差不多喽，请你们注意前方，好，停下手边的动作。同学们已经很多人已经做好，并且呢试着吹奏过这个吸管伸缩底。有没有同学可以分享一下，你们在这个吹奏的过程中有没有什么发现呢？第五组同学请说。好，谢谢第五组。第五组他们发现呢，当他们往上这个推竹块的时候呢，他们发现里面的空气柱会变短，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高。同学，你们还记得什么是空气柱吗？像吸管、水管、直笛这种管状的物体里面的空气呢，它们的形状也是管状的。这样子的管状的空气，我们称之为空气柱。所以呢，这个第五组他们发现呢，往上推，空气柱变短，声音会比较高。好，那有没有别的发现呢？第六组请说。谢谢第六组。第六组说呢，当竹块往下拉的时候，空气柱会变长，这个时候吹出来的声音呢会比较低。好，同学到这边为止，有没有问题？那我们来看一下一开始我们的问题。当这个吸管的长短和声音的高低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刚刚第二组他们说，他们吹高音直笛跟这个中音直笛的时候，高音直笛是比较短的，中音直笛比较长。那比较短的高音直笛吹出来声音比较高，而比较长的中音直笛吹出来声音比较低。那跟我们这个吸管伸缩底的原理有没有一样呢？好，你看我们的竹块往上推，里面的空气柱是不是变短了？这个时候吹出的声音比较高，所以比较短的吸管，它的空气柱也比较短，吹出来的声音会比较高。而当我们的竹块往下拉时，空气柱变长了，比较长的吸管，它的空气柱也比较长。这个时候呢，吹出来的声音是比较低的。所以呢，刚刚第二组他们的预测是一样的，是吻合的。好，同学，那么今天这堂课呢，我们可以发现呢，哇，原来这个吸管的长短和声音的高低是有关系的。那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有没有同学可以帮我们今天这堂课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呢？好，庭雅，请你为大家做个简单的整理。好，谢谢庭雅。庭雅说呢，较长的吸管它的空气柱也是较长的，这个时候可以吹出呢比较低的声音。而相反的，较短的吸管它的空气柱也是比较短，这个时候吹出来的声音反而会比较高。好，同学，不晓得你们对今天这堂课有任何的疑问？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，下课了。